嗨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静。我们今天起了个大早。平常阿静我的频道呢，大部分都做蛮多次台南美食，或者是其他地方的美食。台中的部分呢，我发现自己好像其实也没有深耕太多自己不太知道的地方，所以今天呢，头发超乱。那我们今天要来深耕一下台中北区我没有吃过的100元以内的食物。好，那大家呢就跟着我去吃看看北区有怎么样好吃的小吃吧，一起去体验喽 ，Go！ 我这边点的是这个半套的烧饼加肉加蛋，然后加葱加酸菜。重点是这里可以免费加一堆葱、一堆酸菜，我这样分量是很大，80块加肉加葱加葱蛋，我要吃看啊。它这个很大，但是它的酸菜的味道跟烧饼很搭，但它烧饼不是那种很脆，是有一种嚼劲的烧饼。它的葱呢，不是那种很呛的葱。我觉得很可惜的是，它旁边应该有一些佐料，要把它加进去，口感会更好。东泉辣椒酱，所以我现在有点后悔没有点加辣，感觉它加辣味道会更不错。加辣吃起来会比较没那么干。这是我点的大杯无糖豆浆，我觉得非常的淡。我个人觉得一个人吃一个这个很饱，然后它的酸菜真的很好吃。那如果是500亿的话，有买一送一，2倍买一送。2倍买一送的，还是比较贵一点的。毕竟那个平台抽成嘛，店家要生成。对啊。最后评价一下，这间烧饼偏干偏软，不是一般常吃的酥脆烧饼，但可以选择的配料很多。个人大推他们的酸菜跟葱，本体偏软，不是说太喜欢，只能给个3.8分，尝鲜即可。OK， 这是豆浆红跟鲜奶茶。感谢老板招待。一定是看我帅。哈，没错，就是一个熟悉的传统鲜奶茶味儿，我觉得蛮喜欢的。回到小时候。再来这是豆浆红茶。哦，这比刚上一间那个好喝太多了。这才是饮料，刚刚那间是什么？这是起司蛋饼。这是什么？这超总会。这是什么？看起来都超级大的，超总会是什么意思？我们这一份是70块，有蛋有肉有火腿，蛋饼超大一个。它这个肉就是你会吃到肉蛋吐司的肉，很嫩很好吃，超总会的这个蛋饼。拿起来给大家看前面，满满的肉松。这个肉松口爆，很满的肉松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吃过粉浆蛋饼？然后我喜欢的那种外表比较 Q 弹，Q 的，然后里面馅料很满，层次感很好，你可以吃到满满的肉松跟蛋。他们的起司很厉害，它是那种会看稀的哎，太牛逼了，画面拍不下的牛逼。我把蛋饼搞砸了，变成蛋饼，它流的到处都是了。它蛋饼上面还有一颗蛋，很狠哎。总会很饱，尤其是喜欢吃肉松跟这种传统粉浆蛋饼的。会很喜欢，像是我，但我想试试看起司的65块，满满的起司，好怀念的感觉。你很喜欢？起司冻狂喜。结果没有想到，就是上一间是室内的，这一间是室外。这间凉超多，里面刚刚上一个像是三温暖一样。对，这间好舒服。它那个起司啊，里面是有乳酪丝跟起司片，所以你在吃到的时候，你会吃到粉浆蛋饼的这个口感搭配上2种起司的味道，最后一个字超满足，然后超饱。胃口比较小的感觉可以2个人1份。这2站会比较早吃的原因是因为这些店呢他们比较早休息，只开5小时。那这间呢，我蛮喜欢的。大家可以来吃看。那你可以跟我说评分吗？1到5分。现在才1到5分，我给4分。红茶豆浆4.5分，我超爱红茶豆浆。它是有甜的那种吗？它是有甜的那种，然后红茶跟豆浆味道融合的非常好，比例是完美的。对，可以喝到红茶的茶香跟豆浆的味道。那这个总会蛋饼呢，只能说分量给的很足够，我们蛮推荐大家来试试看的。这间只开到中午12点。早上7点到中午12点，总会4分，起司给4.5，因为本身是起司控，评价很高哎。那看先呢？其实我给4.8分，超高哎。因为我个人是超讨厌吃粉浆蛋饼。哦，真的，我也不是粉浆蛋饼派的。可是这种它外皮煎的很
脆，所以你吃不出那种粉浆蛋饼那种粉很厚的感觉。它原本是没有肉的嘛，这是老板招待的。但是我觉得就算没有肉跟蛋，还是值得那个 CP。对，因为它真的很大份。好，换牛奶吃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完全描述很好，真的把粉浆蛋饼煎得很成型，外表脆脆，真的掩盖了所有粉浆蛋饼的缺点。然后它里面的肉松是肉松面包，上面会有肉松甜甜的，然后配上这个蛋汁，感觉这是超级完美的比例，应该有4.8分，超好吃，我很喜欢。我们还是给这间店一个整体分数吧。推荐回来吃，我觉得可以给4.5分。要干嘛？我在雀跃，什么年代了？这里的光，你的脸很酷哦。什么年代了？50块刨冰任选，我们进去理解一下。这个碗装满，平平的。好，金色汤匙只能1匙。好，那我的芋圆要来一个1匙。这个要装满其实很多哦，冬瓜。哇，刚是不是点1碗就吃不完了？真的很多。白痴哦，超多的呀！我想说这一碗不会超多。巧克力布丁。那个冬瓜糖超级好吃，对，这是自己煮的，很好吃哎，是我们上次煮那个冬瓜汤的那个冬瓜糖的味道，很不错哎。我们看上去很大，配料也都不马虎。那边是冬瓜糖，很好吃哎。50元自助装满一杯料，其实非常的多，也可以体验装冰剉冰的感觉。在店内吃呢，可以免费加冰1次，算是小够淡化的一间店啦。给4分，想爽吃一波的时候会再来吃的。我跟我讲，我们买好了，哇，这个65块，100块，那这个夸张的哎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海鲜卷。我看这口下去就饱了。都还是快哦，这个跟早上那个真的差很多，它的那比那烧饼还酥啊！它是葱油饼吗？对，很酥脆，很好吃，而且有葱香，很香。它这个蔬菜啊，有给这个葱抓饼这个层次感，非常的棒。料真的太多，这个蛋搭配上这里面所有配料，我觉得层次感相当的好，口感非常的赞。那3000那边呢，还有再买一份，我回去呢再好好帮他做个评分跟评比。在这个现场吃，我个人就可以先说推荐。我们下一摊。正苑茶庄怀旧小拼包，1包都只要9元，转圈圈甜甜圈，这2间没有内用座位，所以待会去吃给大家看。我要再吃一口爆蛋葱油饼，冷掉是否依然好吃？我的想法是依然好吃，它那个蔬菜跟它那个饼真的太大了。那我们吃它饭卷，现在大家看一下，饭卷超大，很大，吃的是这个香肠。那3间他们的是泡菜猪，里面有一个一定会送的一个鸡米花在缸里的开头，特别是它里面有放苹果。它的饭卷呢，跟它的葱油饼是同一个，就是很清爽、很舒服的那种，吃了不会有那种很负担的感觉。它这里有这个萝卜的脆、小黄瓜的脆加苹果的脆，搭配上那个香肠的咸味，这个偏做的相当好。我喜欢吃口味再重一点的饭卷，所以呢，如果要吃的话，我会觉得吃葱油饼会大于这个饭卷。那葱油饼1到5分呀？我给4.5分，我真的很爱，我会回购。泡菜猪的猪是那种3层肉的那一种，而且它加苹果，我觉得很搭哎。我以为加苹果是怀念的超搭。但是饭卷呢，因为我个人口味喜欢吃味道重一点，我这边整给它3.8。我觉得泡菜猪的很够味，但是它整体的口味是稍微有点偏甜的，我觉得饭卷可以给的是。然后它那个葱油饼，我们是吃起司薯饼的，它那个薯饼吃起来是薯泥的口感，然后加上起司，超级好吃。而且我们放到比较冷才吃，它没有变得很硬，然后也没有变得更入那么难吃。薯饼可以给4.5分，你看，因为真的很好吃，真的很好吃，会想再继续吃的那种。主要是 CP 值又很高。再来是让我们等了20分钟的卷卷甜甜圈，一个东西是30块跟35块，好，起司的。其实它蛮小一个的，大概阿静的手掌以内。这个东西很危险的是，如果没有比donut好吃的话，就会觉得说不过去。虽然说性质不一样，它是那种
可颂外皮的那种甜甜圈。可能是我吃太小口了，我没有超起司的元素。我觉得它不太算是甜甜圈的，它吃起来好像可颂面包，吃的味道很少，它就是甜甜的，做成圆形的可颂面包。真要说的话，我没有很喜欢，可能就这个口味。单论起司，我吃不到起司味。欢迎黑糖，它应该是用原味去沾的。虽然这个不是炸的，是现烤的，但是我觉得有一种油感，看这个内层蛮油的。你说这个黑糖，感觉是刷很薄的一层，完全吃不到，味道也没有说很好，真的没有很喜欢我。而且我觉得一个30几这么小一个 CP 值没有到很高，而且又要等，如果它不用等，还说得过去。我觉得这口味没有很重我啦，大家自己自行斟酌，我没有很推。它跟我想象中的甜甜圈有点落差，感觉对我甜甜圈的外形。然后他其实在吃可其他的颂，东西肉桂它上面是有弄很多肉桂糖粉，就是跟黑糖概念一样，用原味去沾。这个就比较好吃，因为肉桂会把它的油腻感给带掉，直到后面那个油腻感还是会再压起来。这件我真的2分，我没有很推荐。那我们还有一个茶包，对耶，我们每一个口味都来喝个一口。来，喝绿茶好了，卡尔绿茶，一包9块，买10包的话，一包7块，蛮划算的，怎么样？古早味就是网咖绿茶，相当不错，我喜欢9块喝这样非常棒。卡尔红茶冰，这就是便当店自助学餐，对，学餐红茶好喝。哎、你真的是大师大哎，接下来是卡尔冬瓜冰，怎么了？冬瓜茶最好喝。就是最甜的味道。它就是小时候你去吃任何的饭团早餐买的一杯冬瓜茶，就是这个味道，菜市场的味道。我好爱。而且我觉得这个很适合，你不想喝太多，一包9块，你会觉得刚好，就喝这样。今天的那个饮料纸就到这，而且送礼呢或给别人会有一种，哎，怎么有这个？哇，好新奇哦，会让人有一种很快乐的感觉。最后呢，是我们这个卡尔洛神冰啊，我小时候喝杯乐最常喝的就是洛神花茶。真的假的？一模一样，是淡了点，但是我觉得非常好喝。我自己是洛神花茶、冬瓜茶、红茶跟绿茶一样，很推荐买给大家喝，我觉得很赞，真的。整体来说，包装价格我会给到4分，我觉得很不错。好，我们今天北区吃了6间，那我必须在这之中选出2个我最喜欢的东西吧。没错，我最喜欢的是益心蛋饼跟葱油饼。你现在心里心心念念会有那个蛋饼，我觉得蛋饼好好吃。对，真的很好吃，而且很大，我觉得可以挡2餐，太大了，太多了，老板太多了。那3000你呢？你最想推的2间店，多一间也没关系。第一间是一定是蛋饼，而且一定要起司蛋饼。葱油饼也是我第2喜欢的，我主要是喜欢它蔬菜很多，压掉那个葱油饼很油腻的感觉。那这就是我们今天台中北区的吃影片，都是吃阿俊没有吃过的。那刚好你看完这支影片有兴趣的，就把这个影片分享给你的朋友。那不要忘了按赞跟订阅，那不要忘了追踪优奈跟我的 IG。那接下来台中还有哪些区块？阿健我会慢慢的把台中吃完这一圈之后，我们再去外县市能吃就尽量再吃吃看吧，探索美食。那我是阿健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